又吃那子，拍下几下你总是不耐烦。吃这个多来，我们娃哈子好吧，娃哈子，你早起来又累，我怕的。娃哈子，没慌，这还慌死了。这几时？等一下子噻。怎么那么不耐烦噻你？打个嗝嗝，打个嗝，搞糊涂了他嗝。嗝。他发脾气吧，就一顿了。还蛮大的劲。还这样。你再把它一放下来，它就蛮乖了，还有。好，再来切啊，好。一放下来，它就把它做好了，它就蛮乖了。啊，做好啊。做好。做好了才能吃。啊，都好啊。要安静点，还要。安静啊。这就好了。不动啊。这就好了。这个小的要气的来了。来了。来。我真的宠下强别给他强下点。我这人强你的噻，就是那样的，用劲的起来，呼气的。对，专门。所以它长得蛮快的，2个星期长2磅啊，还不错，快2磅了长得。休息的小胖子，现在是个小胖子来了还。回气。都弱不得。好了，每回都是气的样子，我不拍了。是啊，这没长大了拍别的样子好看。